万人的印象故是渭川郑家王维，渭川郑家作者王维。社公照河洛，江行牛羊归。野鹿恋牧童，意中何经飞。鹈鸪觅苗宿，寒眠松叶栖。蝙蝠何独立，相见语依依。一处传寒意，向人吟食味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